你敢相信嗎？在湖北當陽的一處大山絕壁之上，我們居然發現了一處超罕見的千年石屋奇觀。整座山被硬生生掏空，古人直接在山體中一錘一凿找出上下2層數十間石屋。走進石屋的瞬間，仿佛穿越了時空，裡面的灶台、客廳、石床，甚至類似衛生間的遺跡都清晰可見。聽當地村民世代相傳，1000年前，一戶人家的8兄弟為了躲避匪患，帶着家人在絕壁上耗時數年，硬生生凿出了這座山裡的家。這裡上不着天，下不着地，易守難攻，簡直就是一座天然的空中堡壘。那麼問題來了，在沒有現代工具的年代，古人究竟是怎麼在絕壁上生存的？這座石屋又是怎麼一點一點被開鑿出來的呢？下面就跟隨我們的鏡頭去一探究竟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雪。今天呢，我們来到了湖北當陽的百寶寨。可以看到，在我身後的這座大山的山體上呢，分布着大大小小10幾個洞口。在這些洞口的裡面呢，竟然還隱藏着10幾間石屋，幾乎掏空了整座山體。那麼這些石屋是什麼年代所開鑿出來的呢？開鑿出來又有什麼用呢？下面我們就帶着大家進去一探究竟。這旁邊有一條河，這條河叫做莒河。如果說想要來到這個石屋這裡，就必須乘船過來。我們是從那邊乘船過來的。在這個崖壁的下面還立着一塊文保碑，上面寫着“百寶寨岩屋”。這裡呢就是石屋的所在地了。從我們這個角度呢是看不到洞口的，只能從側面看過來。這邊前後各有一個梯子，我們可以順着這個梯子走上去。它這個洞口距離地面還是挺高的，大概在4、5米左右。如果說靠攀岩的話，是完全行不通的。我猜測以前的人們呢，應該是採用一個繩子的一個活动梯，可以收縮自由。我們從這邊的梯子上去吧。它這個石屋呢，分為上下2層。每一間石屋它都是互通的，無論你從哪一邊上去，都可以到達石屋那裡。感覺這個梯子挺陡的，還有一點窄。這裡呢就是洞口了，也可以說是一個大門。門不是很高呀，跟我一樣高。底下呢有一個凹槽，這個凹槽呢叫做門栓槽。專業一點呢，就叫做門框榫槽，用來卡門板的。它這裡防禦系統做的還是挺好的。這裡面還有一道門，以前呢，這裡應該是有2道門的。這是第一個石屋，這個石屋不是很寬，它的高度呢也不是很高，你看，它這個高度也不統一，一邊高一邊矮的。看這個崖壁，還能看到曾經開鑿留下來的這個痕跡。這裡還有一個凹槽。從這個角度看過去，這裡好像是一個石床，用來睡覺的一個地方。從這個洞口可以穿到另外一個石屋去，高度不是很高呀，要從這裡弓着過去。這是第2間石屋，在這個外面呢還有一個窗戶，也可以說是一個大門，既是窗戶又是一個大门。在这个门框上也有一个树槽，用来卡门板的。
從這裡看過去，風景真的是絕了，還可以看到外面有很多牛兒在吃草。第二间石屋和第一间石屋，它的构造完全不一樣。很明顯，這一間比剛才那一間要大很多。這邊有一個大坑，還挺深的。在這個坑的邊緣呢，還有很多橫槽。它這個橫槽呢，是用於卡橫梁的。就比如說那根木頭，它是卡進這個橫槽裡面的。不知道它這個大坑是幹什麼用的？我猜測它有可能是一個蓄水池，又有可能是一個養牲畜的一個地方。如果說是用於養牲畜的話，它上面會鋪橫梁，然後鋪一些木板，上面用於養牲畜，然後下面呢用於堆積牲畜拉的一些糞便。為什麼我又會說它像是一個蓄水池呢？看旁邊，旁邊還是呢有很多那種苔蘚。大家看這邊，在這個大坑的上方呢，也有一些這種方形的凹槽，我猜測也是一個橫槽，因為它這個和對面那些橫槽它是對應的。這些石屋的設計真的是非常的巧妙。我們再到其他石屋去看一下，這個門好窄呀，比剛才那個門還要窄很多。這邊有一架梯子可以上到2層石屋裡面去。這間石屋它底下呢是一個下沉式的一個設計，不知道它這個是用來幹什麼用的。這是一個非常狹小的一個石室。這邊就到底了，我們上2層上去看一下。這是一架木梯子，這裡還有一個比較狹小的一個空間，這邊也有一個凹槽。旁邊也有一個，我感覺它這個應該是一個暗道。如果說遇到敵人的話，它就可以把這個暗道給封閉起來，然後敵人就上不來。这间石屋就非常的寬敞，非常的敞亮了。這邊留的一個台子，應該是用於休息的一個地方吧，應該是用來坐的，就相當於我們現在的沙發。在這個石屋的周圍呢，都是一些這種橫槽。你還別說，從這個洞口向外看去，這個風景真的是非常的美。這個洞口呢，就像是一個天然的畫框一樣。石屋分為上下2層，現在我們是在石屋的第2層。左右兩邊呢，它都是互通的。我們先到石屋的左邊去看一下，這門洞還挺長的。這間石屋什麼也沒有，這邊還有一個門可以進去。一走進來就聞到一股臭臭的味道。
這裡面堆積的好像是糞便。有可能这邊放在古代的話是作為一個廁所，又或者是養牲畜的一個地方。這麼小一塊地方，不知道是用來幹什麼的，有點像坐的一個地方。牆上還有一個小孔，它這個孔呢，它是斜形的。有可能是通風口，也有可能是一個瞭望口。這兩個坑它的深度不一樣，這邊這個呢要深一點。我們再到右邊去看一下。我感覺第二層呢，它的層高呢要高一點。这间石屋的層高就挺高的。這些孔洞放上木頭之後呢，就可以當做一個閣樓，上面堆東西，然後下面呢就用於住人。哇，大家看，這邊有一個灶台，只要上面支一口鍋就能做飯了。看牆上還有煙燻過的痕跡，這就足以證明這裡曾經是有人居住過的。牆上有一個孔洞，可以用於通風，也可以用於採光。它這個灶台呢，它是和這個石屋它是一體的，它是連在一起的，應該是當時開鑿這個石屋的時候預留出來的。這個設計真的是非常的巧妙。這邊有一個樓梯也可以下去，我們從這邊。我們先往這邊看一下，它每一間石屋以及每一個門、每一個窗戶，它大小都是不一樣的。這邊這塊嵌進去了，不知道是用作幹什麼用的。每一間屋子的設計還是都不太一樣的。這間屋子好大呀！哇，這邊是什麼呀？這邊完全是挖下去的，然後底下是一個大坑。這邊就比較神秘了，我完全看不懂這裡是做什麼用的。我看到每一個大坑呢，它都是沒有排水系統的。這邊的石屋真的好神秘啊，因為你根本猜不出它的用途。這裡是最後一間石屋了。這間石屋也是挺大的。這旁邊也有一個大坑。我看了一下它的結構，旁邊呢有一個孔洞。我猜測呢，它可能是一個廁所。那個孔洞呢，有可能是用於排污的。
現在我們出去吧。上面的石屋我們就已經參觀完了。關於這個石屋的始建時間已經無從考證了，但是有歷史記載時間是在明朝的萬曆年間。不過那個時候是發現時間，不是始建时間。關於這個石屋呢，有幾種說法。第一種說法是在秦朝時期，那些有錢的商人，他們為了躲避匪患，然後所開凿出來的，用於藏錢財的一個地方。第二種說法呢，說是關於空中騰涼的一個地方。第三種說法是鬼谷子隱居的一個地方。還有一種說法就是當地的一種說法，說是在當地呢有着8兄弟，他們為了躲避匪患所鑿的一個石屋。現在我們要從這裡下去，我們所看到的這些樓梯啊，以及剛才上來的那個梯子，都是現在所搭建的，是為了方便來往的遊客。要是沒有那個樓梯的話，我們根本上不來。在這個崖壁上呢，一共有10幾間石屋，還有幾間它是沒有打通的。裡面的設計我們真的是有點看不懂啊。這些石屋給我的第一感覺像是崖墓，因為古人呢他有崖種的一種習俗。之所以會在裡面看到一些石床、石灶還有石冊，因為古人呢他們比較講究视死如生，就是自己生前擁有的東西，死後呢也一定擁有。隨着時間的流逝，東城的棺材消失不見。後面因為戰亂的原因呢，一些人為了躲避戰亂，然後來到这個地方居住，對這個石屋呢進行了改造。不過這些石屋的歷史呢已經無從考證了。當地村民說，他們說有1000多年的歷史呢。當地流傳的最多說法就是湖北8兄弟為了躲避戰亂所開鑿出來的。朋友們，你們更相信哪一種說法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這裡吧，我們下次再見，拜拜。